如果他只是把这段扩得出来之后，大家会想啊，这家伙怎么这个角色或是这个人物怎么会那么的扭曲呢？或是那么的缺乏道德呢？是一个被批判的乡民公审的那种角色。可阅读进去的时候，你进来一种不是认同，但你可以理解他为什么会讲这个话，以至于突然有一点打通你的是，原来你未来杀害同学，这是发生在杀同学之前的事情。你未来杀害同学，这中间是有呼应和连结的。但因为整本书它没有一个调查者，没有过去在读推理小说习惯的调查者的角色的时候，身为读者，你的理解就必须去把这些人物的经历串接起来。所以他们的串接是基本上就只有讲这一群大学生在这个学期里头的事情，可是他也却借由彼此之间的交谈互动里头，去知道他们的成长背景、他们的价值观，以至于当理查这过去不是他的朋友的新朋友加入之后，发生了什么化学变化？但是化学变化的理解，就等于我们就跟读者就跟理查一样，才知道这群孩子们、这群大学生们、这群故事角色们，为什么会走到最后一个近似，也不是近似，就已经是悲剧的下场。那悲剧你当然不会为他们掉一滴泪，但你会很唏嘘，以至于跟刚谈到失物招领那种揪心的感觉，你的情感是被打动的，你会觉得某些事你看懂了，但你也会很谦虚的说，我不敢说我绝对懂。就如同我们在看推理小说的连续杀人犯，大概那就是一场游戏，你会想象这种人不会出现在，你不要出现在自己生活里头，在小说里面就好了。可是密室的故事当中，你会发现，这群人或许有某一部分的疯狂是自己曾经干过，自己曾经经历的，自己曾经认同，而那个理解的感觉就跑出来了。可是理解到最后，我还是可以稍稍的抽离，因为毕竟它是一个虚构的故事，带给我们这样的一个想象的空间，一段愉快的阅读时光。我不知道进军当初在读这两本书的时候，是不是有找到其他的感受，或你觉得密室在读的时候有什么样的？你刚刚提到密室那一段，就是他们杀了一个老农人，然后他们觉得他们是基因，不应该为他做啊。这时候我就想说，所有的错误就是从这个观点开始。其实我就在阅读过程中会去自己下判断，然后会想说，为什么之后会造成这些错误？因为他们自认为自己是基因，自己是社会顶端的，所以这些我们这么优秀的怎么可以去坐牢？当我看到这一段的时候，其实我还蛮震惊的。然后我想说，这就是这些等于是悲剧的开始，其实就是你把自己想的太高了。那这是我自己看这一段的感觉。他不知道在读《失物招领》的时候，当在编《失物招领》的时候，是不是有感觉到跟现在的社会气氛？因为我刚刚提到那一段，就会想到新闻报道。当我们在讲，会为某些人贴上标签，但这些标签或许是这些人自己无意间社会拥有的共识，或者社会方便去理解他们的方式。但我借由小说才重新去理解，你必须知道全盘之后，才能够看清的对话的事实。我觉得如果说用新闻的角度啊，就是蜜莉是被妈妈给遗弃的。那我们提到我母亲这一部分提的比较少，一开始也比较少。那同样的是，因为它里面有两个老人家，我们刚才已经重复说了，他们都是丧失自己的伴侣，但他的母亲这么年轻的母亲，就是失去了他的伴侣。那两个老人家，一个是选择封闭，一个选择放逐。那他母亲选择的是什么？所以他选的是先遗弃他的小孩。然后我其实看这一段时，其实我会觉得说，当你面对失去的时候，你会选择先放弃什么？其实这个也一些新闻上面可能也是蛮呼应的。因为如果只是站在自己的价值观、站在自己的理解，或是社会大众的判断的时候，我们往往就会错失了，或是无法去进一步理解里头的可怜、可悲，
或是值得同情、值得个人思索的地方。因为连带会除了我们今天介绍这2本书之外，我想也带给大家艾米丽跟马可的其他书，或许可以从这个角度，从母亲的角度，让进军来介绍一下另外一本书。意外的就跟这本书连在一起了。对，因为中阳就是说，那我们再谈，可能可以有时间的话，可以再谈另外一本书。那我们最近就是也出了一本书，叫做《写给未出生的孩子》。那这是一个意大利的女记者的她的自己的真实故事。那她其实为什么会出版这个意大利女记者的作品呢？其实呢，是因为我之前有学西班牙文，然后就是有听一个西班牙的文学广播，那其实也是似懂非懂嘛，就是只是听。那因为他们之后就是会把他们介绍的文学书，就是放在他们的部落格上面，所以似懂非懂，但是然后就也可以知道说他们在聊什么样的书，因为他之后会放在部落格，他就介绍了女人这个主题。那这个女人这个主题就是介绍了这个法拉奇这个女记者。然后心想，我怎么从来不知道有这一号人物？我们在台湾好像知道的国际的事情非常的少。那当我跟欧洲的朋友聊到法拉奇的时候，大家都知道他。那为什么台湾人不知道？那我上去又查了，就是连他在中国大陆非常的有名知名，所以中国大陆出了很多他的作品，他也写小说，然后这本书是非小说。然后所以我就引起了我的兴趣，就阅读了他的作品。那当初为什么会决定选这一本？我觉得这一本虽然它是很多年前写的，但是其实对到现在，你即使现在看，你还蛮有感觉的，因为他讲的是这个女记者她不小心怀孕了，就没有预期的怀孕了。那而且孩子的父亲是不能公开的一个知名人，所以他在想说，那他要把这个小孩生下来吗？而且重点是，这个小孩愿意来到这个世界上吗？这个世界有那么多不好的事情，比如说有战争，有传染病，然后他来到这世界上可能会挨饿，会寒冷。他真的想来到这个世界上嘛？所以他就在他开始感受到他小孩在他肚子里的时候，他就开始跟他小孩对话，然后把他每天的想法跟他小孩沟通。那所以我们刚刚提到很多虚构的东西，那这个是真实的、非虚构的，透过一个母亲即将成为一个母亲的一个角色来去跟自己的小孩对话。那所以我自己看了以后非常的感动。然后，那我当初我觉得很感动，我想说，因为我自己没有小孩，那在思考说，我没有，他是没有预期自己有小孩，然后到怀孕这个思考。但最近又有朋友是就光磊的同事，他是有小孩的，然后即将要有新生命，看以后非常的感动。那我想说，那这样的一个真实的一个故事，其实是还蛮适合给，就是尤其台湾人完全不知道这样的一个这么具有代表性的女记者的存在的时候。进军介绍了艾米丽的书，那不能免俗的，我也来介绍马可的书。不过在此之前呢，要先请大家做个准备，因为待会要进入到 Q&A 的时间。那 Q&A 时间的话，有提问的朋友，在场有提问的朋友，我们这边进军跟我都各准备了2本书，一共有4本，4本书。如果提问的朋友的话，我们可以获得这些证书。那其中一本证书呢，就是我接下来要推坑为大家一读的派特的幸福剧本。或许搞不好有人会以为它只有电影，但其实它是从小说改编的。那这本书我要介绍是，我想先从它的今天一直在讲原书名，但这个原书名大概翻了台湾的读者会一头雾水。Silver Linings对 Lining，The Silver Linings Playbook。它要翻成中文的话，或许在这本书的封底有这段文案可以给大家一个想象，就是它直译起来的话，应该是说，在每朵乌云的背后，都有一道银色的幸福线。各位过去有这样看过乌云吗？看到乌云的时候，第一件事情，赶快收衣服，来撑伞，赶快躲个地方去。但是乌云代表的是什么？它但
小说里面不是讲天气啊，不是讲大自然气候，而是讲到故事的主角啊，就是派特。派特他在精神疗养院待了4年的期间，对于这种一线光明的理论深信不疑，认为自己的人生就是一部上帝制作的电影，要拼命完成上帝指派的任务，那他就能够获得朝思暮想的快乐结局，就是跟已经离异的妻子重聚。所以他想象的就从这样的一个意象跟他自己的现实生活当中，但为什么他会被关在精神疗养院？显然就是他的行径跟他的思想跟他人的互动产生了问题。那这样的问题使得跟今天我们聊的密室也好，聊的失物招领，以及刚刚建军介绍的写给未出生的孩子，它其实都跟人的遭遇以及衍生出来的情感是有关系的。而这关系呢，在派特戏剧本当中，相较于密室，它比较快乐的结局啊，是一个至少它不是在讲到谋杀血腥的命案，它谈到的是当生活因而开始改变啊。那在电影当中找到了这一对男女主角，我一直觉得，就看到书封右边那位真的是好莱坞的比较疯疯癫癫女生的代表，她演了好多这一类的戏，但也的确在故事当中，她表现出来的看似疯癫啊，以及跟密室对应到的那种癫狂的感觉的呼应上，会让我推荐各位这本作为密室的一本延伸阅读。那延伸阅读的感受其实更强烈的在于角色遭遇到不可挪动的、不可影响的现实的时候，自己该如何再去找到突破点，再去找到一段，或许那也是属于派特自己的一段历史。比如他选择揭露开来，然后选择了在故事当中，让读者、让这些局外人看到其中的变化，而这其中的变化不再是秘密，而也迎接了另一个不一样的结局，在他人生当中。所以这2本书，今天也在今天活动最后留的 Q&A 的时间，会要抽这本书的，这是其中的一本珍珠。好，那所以最后想留15分钟时间，我今天活动是到8点半，现在是8点15分，想留最后15分钟时间，想问问在场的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